吃大甜了的。咦？哎，你不黄热干了，这个好吃的很。还没就听到爸爸不能吃。要爸爸试试新的吗？真香。咦，这个一口真的做的，听了是你敢吃？都和你说了，那个是黄的芝麻。你讲吧，听懂吗？你们两个你问粉丝嘛，到底是黄还是粑粑？